蔡医生，导致宝宝咳嗽的常见因素有哪些呢？咳嗽的话，其实是一种我们说的是一种反射比如我们咽喉痒的时候你会咳嗽甚至是闻到了一定的刺激性的那个气体，比如人家炒辣椒你闻到的话，可能也会打喷嚏会咳嗽这样的话是一个整体的一个反射这个反射的话，可能会由咽喉由那个气管气道里面有那个异物或者说是那个炎症的这种刺激它就会咳嗽那咳嗽的原因的话，最常见的是感冒咽喉炎除了这个的话，还有那个鼻炎鼻炎鼻窦炎它会有一些鼻涕那些会往那个咽喉里面流下去的话，它会有那个咳嗽。另外的话就是气管炎比如是气管里面发炎肺炎那些或者说是那个肺结核那些它都会有那个咳嗽的状况有一些更极端一点的话，就比如你那个肿瘤那些小孩子的话就相对来说会比较少见一点这些都是那个导致他咳嗽的那个原因另外的话有一些是过敏过敏的话就是说你吃了或者说是闻到了那个会导致你过敏的那个气体或者说那个有一些味道的话，也会引起他咳嗽。